把橘子和大葱上锅煮一煮，居然那么厉害，解决了很多人的大烦恼。把大葱洗净，切成小段，取一些橘子剥下皮，将剥好的橘子皮放入锅中，再放入葱段、18粒的枸杞、1勺冰糖，加入400毫升清水。我知道点红心是情分，不点红心是本分。有缘看到这个视频了，也照着屏幕给我点2下吧，让我也欠你一个大人情。扣盖，煮上25分钟即可，倒入到碗中，微凉之后喝汤。经常还时不时有痰，那赶紧试试老祖宗传下来的土方法。